就拉，把它多少？这个很紧的啊。从上面然后往下。上面不是这样。你要这样嘛？这样。然后在中间这一个，然后在这个。这样嘛哈。一样。在从它的中间，然后在中间这样。这样从这边按着那路。要2个吗？你要来学啊？这个？加了板子还是要炸。好起来了。